一只小肉虫堪称水稻杀手，是稻农们的心头病，发生量有点要起来的趋势。一种小昆虫好比微型战士，是科学家的好助手。现在是防控的非常好的时机，应该释放天敌昆虫了。水稻田里即将上演虫害阻击战，看治虫能手赤眼蜂如何以虫治虫。七月下旬，稻田里的水稻鸣虫开始了疯狂进食。它们躲在水稻根茎内，大肆啃食水稻茎杆，使其无法正常生长。这样的情况一旦泛滥，稻农们将损失惨重。这个爬来爬去，好像在执行搜寻任务的小昆虫，名叫稻鸣赤眼蜂。别看它身长不足一毫米，却是稻农们请来的治虫能手。当危害水稻的鸣虫还是一颗卵的时候，赤眼蜂会通过寄生方式将这颗卵的生命取而代之。稻农们希望利用稻鸣赤眼蜂来防治田间虫害。稻田管理者田勤伟拿到了一批赤眼蜂卵卡，准备马上放到稻田里使用。陈龙，哎，来，你俩呢？过来一下。一亩地是五张，四角在中心点，挂这个五个位置就行了，好吧？好，来。这是400多亩水稻田，正在遭受虫害的侵扰。田勤伟起码需要悬挂2000多张卵卡，才能有效防治。但是这么多的赤眼蜂卵卡，靠着2-3个人手，在水稻植株上一个个的悬挂，效率非常低，肯定会耽误防治虫害的最佳时期。这有点太麻烦了，是吧？咱那蜂卡、啊。粘起来还是有一定的技巧的。但咱们粘起来呢，可能说大家也看到我们这一片啊是405亩地，如果是一个人粘的呢，最起码要粘一个星期，还是比较费人工的。这点呢对那个水稻的价格方面也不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控制。为了快速投放大量的赤眼蜂卵卡，田勤伟需要雇佣更多的人手，耗费一笔不小的开支。防治虫害期间正值高温酷暑，热浪侵袭，在田间悬挂卵卡的工作也会有不小的难度。因为我们在田间进行指导释放的时候，发现农民真的挺不容易的，应该放的时候存在了，就是说他有的时候他既然他不放到田里，因为太苦太累了，而且也太费工，他就放到他家的篱笆上，他基本不放到田间。这样呢反馈给我们来说呢，这个技术是不实用的。张帆，北京市农林科学院研究员，多年来一直致力于农林害虫生物防治技术的研究和应用。了解到稻农们遇到的麻烦，张帆和科研团队首先想到了无人机投放。农用无人机已经广泛应用在我国农业生产当中，比如常见的播种施肥、喷洒农药、农田勘察等，极大地解放了劳动生产力。那么
这些赤眼蜂卵卡是否也能通过无人机来完成田间的投放呢？把这一撕开就好了。与无人机播种施肥不同，卵卡的投放必须精准作业。每一张卵卡必须悬挂在植株的茎部。如果将一张张薄如纸片的卵卡用无人机从空中投放，一定是随风散落，方向和落点无法控制，甚至可能落入水田中，威胁到卵卡中赤眼蜂的生命。赤眼蜂其实它的生存是有一定的温湿度的要求的话，就是最起码它进水了以后，它就不能，就会死亡了，就不能再生存。科研人员要想办法改进卵卡的包装，设计一个新型卵卡球，专家们又称它为赤眼蜂释放器，它既能通过无人机投放，又能防水。应该是不能用太大的。释放的时候呢，我们想到了这赤眼蜂一定要包起来。不能闪粒，闪粒的话自然界它作用就基本上很小了。然后包起来呢，适合无人机呢，可能就球形的应该是比较好的，所以我们就开始琢磨这个球形。一种塑料球形的包装引起了科研团队的兴趣。这种类似中药药丸的包装球材质较重，如果抛到空中不会受到风力的影响，操控相对容易。那么事实真的会如此吗？那我大概放一下，看它在自然情况下它落点会是怎么样。科研人员经过一番测试，果然这样的球形包装进行空中投放时是可以控制落点的。但是有人提出了异议。我觉得可能不太行。有什么问题？因为它一般都是用塑料制成的。它在田间可能影响它的那个水稻的生存环境，它比较难降解。因为塑料的嘛，一个是不环保，它可能降解它比较慢，或者是降解不了。另外一个呢，塑料本身它可能有一种温室效应，球里边的温湿度会很大，这样的话呢，影响赤眼蜂的它的生活或者它的生命力。经过多次的讨论和筛选，科研人员改变了包装的材质，他们尝试用可降解的纸质材料来制作球形包装。它泡一定的程度之后，它自然降解之后，就对我们环境没有污染嘛。本身赤眼蜂呢，它有三到五天才能孵化出来，所以我们所需要的这种纸浆质的材质就需要5天以上可以降解，这样就能够保证赤眼蜂能够足够的孵化出来，不至于让赤眼蜂蜂卡会淹没在水田里，降低赤眼蜂的防治效率。然后我们就是这个底部的，就说解决了降解的问题。科研人员又专门为纸质卵卡球设计了4个羽化的小孔，作为孵化后道明赤眼蜂飞出来的绿色通道。在接下来的投放实验中，大家又发现了新的难点。当这些卵卡球落到土壤或水面后，极易发生羽化孔朝下的情况，好比四扇大门被堵塞，孵化的道明赤眼蜂军团反被困在军营里。从空中投下的卵卡球如何确保落地后羽化孔始终朝上呢？这样始终保证上面朝上。一种不倒翁的儿童玩具启发了科研人员。不倒翁利用重心越低越稳定的原理，巧妙设计成上轻下重，尽管是摇摇晃晃，却始终能树立不倒。
参照不倒翁的原理，科研人员结合实际投放效果，将卵卡球的底部增加了一定的配重。最终，当卵卡球再次投放水面上，四个羽化小孔果然向上，方向始终没有改变。对，窗口都是朝上的，你看。落入水中的卵卡球为赤眼蜂提供了庇护的港湾，它们正常孵化并且从小孔里爬出来，起到田间治理虫害的作用。然而这些试验用的卵卡球都是靠科研人员用胶水手工粘合而成的，如果想要量产推广，靠手工显然是不可行的。然后这样人扣了以后觉得这个效率太低了，然后我们就考虑到用机械装。面对新的问题，科研人员研发了一台小装置，有效地解决了这一难题。这台专门生产卵卡球的机械设备，其中只要在一张成型的纸板上抹上胶水，再将另一张成型纸板扣上，轻轻压合，一次就可以生产50粒卵卡球，相当于50人的手工作业量，极大地提高了生产效率。当卵卡球完成了量产后，为了确保稻田防治虫害的效果万无一失，卵卡球的投放数量成为科研人员下一步的研究重点。那么每亩地需要投放多少个卵卡球才能防治水稻虫害呢？创新进行时，稍后继续。在这块水稻田内，我们放置了8块这个赤眼蜂卵卡。通过3天后，我们取下这个赤眼蜂卵卡来检测赤眼蜂的一个寄生率。我们另一块田内释放了5块赤眼蜂卵卡，然后通过这2块田的一个赤眼蜂的寄生率来比较，看怎么样释放这个赤眼蜂卵卡会达到一个非常好的防控效果。经过3天的孵化时间，稻鸣赤眼蜂寄生效果已经显现。在1号试验田，科研人员每亩地投放8张赤眼蜂卵卡。这些变黑的虫卵是已经被稻鸣赤眼蜂寄生的。经过统计，科研人员发现，有大约2/3以上的虫卵被寄生。哎，老师，您看这张卵卡上的寄生。科研人员来到2号试验田，每亩地挂5张赤眼蜂卵卡。这里的虫卵变黑的数量只有1半左右，就说明这块田内我们放置5个点的话，可能赤眼蜂的防治效果就没有那块田的放置8个点的要好一些。通过一系列的梯度试验，科研人员将每亩地投放赤眼蜂卵卡的数量确定为8张。在稻田里，稻农们使用无人机按照每亩地8个进行卵卡球的投放操作，最大限度地发挥稻鸣赤眼蜂的防治效果。我们呢现在呢就是针对这种无人机技术和人力成本上升了这么一个问题，就设计了这种包装升级版，相当于是。对啊，升级版卵卡球的出现解决了田勤伟的投放难题。这些卵卡球通过无人机进行投放，一天就能作业上千亩。一亩水稻田投放8个卵卡球，
将会孵化超过10000头赤眼蜂成虫。如果有些稻田不具备无人机飞行的条件呢？这个时候，新型的赤眼蜂卵卡球就显现出了它独有的优势和便利。稻农们也可以通过人工抛掷的方式进行投。和小区的绿化种植，那么水稻田里种这些波斯菊又是为了什么呢？创新进行时，稍后继续。原来水稻田里种植波斯菊是科研人员给田前委制的一个妙招，为了节省防治成本。蜂提供比较好的蜜源，这些波斯菊的蜜源也可以为其他天敌，比如像是瓢虫呀、草蛉呀、这个石蚜蝇等等，很多天敌都提供这个比较好的栖息场所，然后能够让它们都留在这里，然后这里的小的生态环境就可以更加的丰富多样。你像10000头，你这一亩地几百万的害虫就够了。哦，嗯，那很厉害，非常是吧？非常厉害，而且还很便利。作为生物防治领域的先锋一员，稻鸣赤眼蜂为绿色农业发展提供了全新的方向。凭借治虫能手赤眼蜂的帮助，田前委和稻农们年复一年享受着稻谷丰收的喜悦。